国家主席习近平当地时间25号在华盛顿国会山集体会见美国国会参议院和众议院领导人。参议院多数党领袖麦康奈尔、参议院少数党领袖瑞德、众议长伯纳、众议院少数党领袖佩洛西及两院主要委员会负责人参加。习近平指出，国会在美国政治生活中发挥着独特作用，对美国外交政策包括对华政策具有重要影响。建交36年来，中美关系取得了历史性进展，这是中国历代领导集体和美国民主共和两党历届政府共同努力的结果，也离不开两国立法机构支持。2013年，我同奥巴马总统在安纳伯格庄园会晤以来，中美在双边、地区、全球层面各领域的协调与合作都上了一个新台阶。这次访问期间，我同奥巴马总统进行了坦诚深入会谈，同美国社会各界广泛接触，双方同意继续深化两国战略沟通，增进战略互信，加强经贸、两军、人文、气候变化、发展等领域以及重大国际地区问，双方应该长期为之努力的目标。中美作为世界最大发展中国家和最大发达国家，两国关系如何发展是摆在我们面前的重大历史课题。中美关系发展要防止跌入所谓大国冲突对抗的修昔底德陷阱，要拓展式妥善处理。参加会为巩固和深化两国之间的友好和合作发挥积极作用。双方还就中国经济形势、气候变化、南海、人权、网络、投资环境等交换了看法。